法国某知名服装品牌在台北主办一场名为 Plug 的 Live 演唱会，卢广仲、苏打绿等歌手带领观众一起进入嗨翻天。率先开唱，轻松自然的创作乐风，幽默生动的气氛带动，直接将现场温度飙升到沸腾。最后，台湾知名创作乐团苏打绿带领现场听众一同进入他们的音乐旅程，新专辑的创作歌曲让现场歌迷尖叫声此起彼伏。这场不插电音乐会，看不到华丽的灯光效果，也看不到精致的舞台陈设，唯一可以感受到的是卢广仲、苏打绿的实力和单纯的音乐共鸣。现场2500位听众齐聚现场，随音乐摆动。